今天是你我成为家人的第4年，也就是说，妹讲你今年几岁？生日快乐，我的宝贝，天天都开心。4岁的你会事事如意，妈妈姐姐最爱你，我们会一直的守护你，就快乐的长大吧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